接下来个知识点叫时间线啊，这个时间线呢，就是说这个时间线是一个理论依据。学完它也编不了程，也做不了什么其他事儿啊，但是能为咱们以后优化一些东西做一个基本的理论一个支持啊。这东西很重要，有可能现在说你用不着，但是以后很重要啊，你必须得听懂。这个时间线呢，一共就10步，其实简化来说就9步，其实再简化点也就4-5步哈，所以能记的东西也比较少哈，比较少。为啥说叫 GS 时间线呢？它是根据 GS 出生的那一刻开始记录的一系列浏览器按照顺序做的事儿，就是说啊，它是依据浏览器出生的那一时刻开始来记录浏览器啊，它就是什么叫浏览器刚刚出生呢？我的天哪！是撕心裂肺，撕心啊，抓心挠肝的哈。行了，来说一下这个事儿啊，咱不管他，不管他，让他叫去吧。啥叫共鸣了？我天，鸡听懂了是吧？说的对，说的好啊。来，听我听说，这个浏览器吧，它刚刚在运行一个页面的时候，它首先会初始化这个 GS 的功能。当它初始化、初始完 GS 这个功能开始，也就是说 GS 开始发挥它的作用开始那一刻，开始记载着这一系列浏览器接下来要发生的过程，每一步的顺序的事儿，这个叫做浏览器的一个加载时间线。换句话说，它形容的就是一个加载顺序，或者说它形容的就是一个执行顺序，能懂我意思吧？谁必须发生在谁之前，谁在谁之后发生，它就是这一套顺序。它的顺序的中起始点就是浏览器创建一个 document 对象，有了 document 之后，才意味着 GS 诞生了，才意味着 GS 好使了啊。其实这个 GS 时间线嘛，你就可以理解成时间线就可以了。这个 GS 只是一个形容词，而这个形容词形容的呢又很不准确，对吧？其实你就理解这个时间线就可以了，就是浏览器加载的一个时间线啊。第一步呢，这个时间线的第一步，我给你放大看啊。第一步它是创建一个 document 对象，换句话说就创建那个小的 document 代表那个文档那个东西，懂我意思吧？创建一个第一步是创建一个 document， 然后开始解析外部页面。然后解析下面元素和他们内容，这个内容后添加的什么东西，后面那句话不用管啊，你就看第一句话，创建 document 对象，开始解析 web 页面，然后中间的话忽略，这个阶段啊，这个阶段 document 点 ready state， 它的状态是 loading， 啊，这个阶段 document 点 ready state 状态是 loading， 比如在 GS 时间线的第一步。这块有个 document ready state， 它的状态位是 loading 啊，懂我意思吧？第一个状态位 loading， 也就是在第一步我先创建这个 document， 第一步是这个大的 document 被创建完了，然后呢 document 上有个属性叫 ready state， 这个时候变成 loading， 然后第二步是干嘛呢？第二步是接下来遇到，也接下来也就是 I 步解析这个文档呗，遇到 link 引入的外部 CSS， 咱们就创建一个新的线程进行异步加载，并且继续解析文档，这大家都理解对吧？啊，大家理解哈，就是遇到 link 标签怎么样处理。然后呢，遇到 script 的外部加载 GS 标签，遇到 script 标签外部加载 GS 怎么处理呢？说并且没有设有这些东西的，就是不异步呗，是不是同步加载对吧？碰到 script 标签，那就同步加载。然后这个时候呢，阻塞这个整个页面吧，然后等待 GS 加载并执行完该脚本，然后继续解析文档，这是不是也是情理之中的发生的事儿，对吧？现在唯一的一个新知识点就是第一步它先生成了一个 document 对象，第一步 document 对象上的状态位变成 loading， 对吧？然后第二步、第三步基本上可以忽略了，因为你懂哈。第四步呢是遇到 script 的外部 GS， 并且设有 async 和 defer 的脚本的时候，我们浏览器呢开启新的线程去加载，因为它是异步的吧？就加载外部 GS 的时候，遇到 async 和这个 defer 的时候，开启啊异步的一个线程去加载它，并且呢继续解析文档，也就是这个时候异步加载，并且不阻碍这个文档的解析，对吧？继续解析。然后对于 async 属性的脚本，脚本加载完之后立即执行， defer 的肯定要等到解析完才执行，对吧？然后这块有一个禁止啊，就是异步加载的 GS 里面禁止有 document 点 write 这个方法。 document 点 write 方法不到之前我提没提哈，这个方法特别特殊，它是把你里面写的东西当做 HTML 文档去输出到页面里面去，对吧？这我是不是说过？但它有个特别特殊的地方，就是当你整个文档全部都解析的差不多的时候，你在调用这个的时候，它会把你之前的所有的文档流全清空，用它里面的文档流进行代替。啥意思呢？这个已经不需要了哈。来，这样，div
然后看啊，这是个红色方块对吧？红色方块，然后在里面呢，我 document 点 write， 我 document 点 write 一个 a， 刷新，是不是下面出一个 a 啊？对吧？因为啥？因为在这个它下面出这个 a 是这样的，它首先先解析这个 HTML 文档，再解析 CSS， 然后这个页面呢，它的这个 render tree 基本已经绘制的差不多了。但是呢，还没有开始完全的绘制文档，只不过把它这个预留的高和宽预留出来了，能懂意思吧？基本上框框的条条框框已经有了，位置已经定好了，对吧？所以下面它在 document 点 write 的时候，它会把这个 a 当做一个文档流输出到页面里面去，这个毋庸置疑，对吧？应该到这里面去。但是如果呀，如果你这块写的是 window 点 unload， 里面在这个 a 的话。这个 window 的 unload 可是要等整个页面所有的东西全部加载并解析完毕之后，它才会执行的，对吧？等到这个的时候的时候，你再 document 点 write a 的话，那不好意思了，它会实现一个非常强大的功能，就是把所有之前的文档流全部给你清空，然后打印出它的东西，把那东西给消了吧，懂意思吧？也就是说，这个 document 点 write 在一定情况下，它具有消除之前文档流的一个功能。什么叫消除文档流？什么叫文档？你写到 HTML 里面的东西全叫文档，能懂意思吧？它具有把之前东西全部消除的一个功能，消除到什么程度呢？你看看啊，是把自己 script 都删了，能懂意思吧？它具有消除文档流的一个功能啊，就是在整个文档全部加载完毕之后，它能消除文档流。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在异步加载的这个文档的时候，啊，在异步加载的这个 GS 这个标签啊，在异步加载这个 GS 文件的时候。如果你异步的文档里面有这个 async 啊，不是，如果异步的文档里面有这个 document 点 write 的话，它也会实现同样的功能，能懂我意思吧？会把那些东西给清空了，啊，会清空了。所以说这里面是禁止使用 document 点 write 的吧 ？document 禁止使用 document 点 write， 因为你可能这个脚本还没有加载完呢，啊，或者说其他脚本还没有加载完呢，你就 document 点 write 了，你会把整个文档全部清空吧？对吧？就这个是不好的啊，就是 document 点 write 你就不用管了，任何情况下你都不要用，因为它根本没什么用啊，根本没什么用，极少数情况会用它作为这种流式的一个加载去用它啊，极少数。所以这是第四步，没问题吧？第四步加载异步脚本呗，对吧？啊，加载异步脚本，然后第五步遇到 image 标签的话，先正常解析 DOM 结构，然后浏览器异步的加载 src 里面的内容，并且继续解析文档，这是不是没问题？就碰到 image 标签，这肯定是异步的，对吧？异步下载里面的东西嘛，对吧？然后先给它形成 DOM 结构，对吧？啊 ，DOM 树先形成。然后第六步，当文档解析完成的时候，什么叫文档解析完毕 ？DOM tree 刚刚建立完吧？是不是 DOM tree 刚刚建立完，对吧？文档解析完不代表加载完，对吧？解析完一定发生在加载完之前。当解析完的时候发生一个变化，叫 document 点 ready state 等于 interactive 变成活跃的。动态的 interactive 啊，我听说昨天你们写那六级作文挺那个什么的，对吧？挺惊悚的，那叫什么？啊 ，innovation 对吧 ？innovation 发展改革的意思吧？对吧？有人写雾霾对吧？有人写雾霾哈，挺好啊。你看 innovation 应该是关于雾霾的，写一下吧。挺逗哈，单词量是可以了哈。说这次四级的这个听力特别简单对吧？特别特别慢对吧？啊，特别特别慢啊，听得很清楚，对吧？一般情况下呢，要是快的话吧，快的话是好答的。我跟你讲，快的话是好答的。这个东西一说的快吧，它就埋的坑没埋那么多，你基本上听清了就能写出来。一旦说的慢呢，你觉得听清楚的东西，你选什么一般都是错的，啊，因为它里面有逻辑上的问题，对吧？有逻辑上的问题，让你听清楚了，这题绝对是难了啊。所以四六级一下考场，一般都觉得没问题的，一般都没过，一般觉得有点悬的，基本上都过了啊。啊，这是定律哈，这是定律。这个四六级是十二月份的简单，四月份的难，你知道这概率吧？他们做过统计的，十二月份他们做过专业统计，十二月份这个四六级通过率非常高，四月份那个就四月份六月份那个吧就非常低哈，非常低。来，行了，看这儿。当文档解析完毕之后，发生一个状态位的改变 ，interactive ready state 变成 interactive。然后呢，第七步是当解析完毕之后，听我说啊，当解析完毕之后和第六步其实同时发生的，设置有 defer 的脚本就会按照他们的出生顺序去执行。比如 defer 脚本是要等到文档解析完毕才会执行，对吧？等到什么时候文档解析完毕呢？它会监控看看 document 点 ready state 是不是会变成 interactive， 变成 interactive 的时候它才会
执行，能懂我意思吧？比如他先去下载，下载完了之后可能等的 ，defer 不是推迟吗？推迟的意思，能懂意思吧 ？defer、delay 都推迟的意思，推迟执行的意思，异步下载推迟执行，懂我意思吧？啊，推迟到文档解析完毕啊。第八步还是讲的和第六步、第七步一样的事儿，就是当文档解析完毕之后，这个 document 对象会触发一个事件，叫 DOM content loaded 事件。触发完这个事件呢，也就标志着程序从同步脚本执行阶段转换为事件驱动阶段啊。这句话是个废话啊，就是从什么什么样时代跨入什么样时代了。换句话说，之前这个阶段是什么呢？之前阶段叫有一个脚本咱就去阻塞同步执行的一个阶段，对吧？之后这个阶段呢，叫浏览器可以监听这个事件了，可以监听用户的输入事件呢、输出事件、点击什么的东西了，就是有一个转换，能懂意思吧？就从这样一个阶段转换到另一个阶段。比如说从文档解析完毕之后，是不是浏览器就发挥出了它正常应有的功能，就开始能识别事件了，对吧？你没解析完它上哪识别事件呢？东西还没全呢，懂我意思吧？就从一个阶段到另一个阶段哈。所以这块啊，当解析完毕之后， document 会触发一个事件叫 DOM content loaded 事件啊。然后第九步也就是最后一步了，第九步第十步基本上不用看啊。第九步是当所有 async 脚本加载完毕并执行完毕之后， image 加载完毕之后， document这个时候都完事之后啊，换句话说也是当页面所有的部分全部下载并执行完毕之后啊， document 点 ready state 再变一次变成 complete 啊，变成完成。然后这个时候呢， window 这个对象会触发一个事件叫 load 事件，你懂意思吧？都是这个阶段发生的啊。所以这个就是整体的。然后第十步就是从此之后啊，页面按照正常的你理解的方式去运转了，你懂意思吧？啊，然后重新说一遍啊，这个整个时间线吧，其实就是三点。第一点就是创建了 document 的对象，第二点呢就是文档解析完了，第三点呢就是文档解析完并加载完了并且执行完了，能懂意思吧？主要就是三个步骤，围绕这三个点来进行讨论的。在这个三个点中间呢，这三个点的顺序肯定是先生成 document， 这个时候代表着 JS 可以运行了，对吧？然后第二步呢是文档解析完了，第三步呢是文档加载完并执行完了，对吧？这三个步哈，在三个步里面穿插了几个东西。首先第一点，第一步是先创建 document 小的对象，然后这个时候 document ready state 的状态位是 loading。 然后第二步到第四步呢就是正常情况，分别讨论的是当遇到 link 啊怎么去解析啊，当遇到这个 script 标签怎么去解析啊，当遇到异步的 script 标签怎么去解析啊，讨论的是这个事儿。然后等到这些事儿都完事之后，可能还会遇到一些 image 标签等标签带这种 src 的标签啊，遇到这种有 SRC 的标签，这个整个页面会开启一个异步的线程加载这个 SRC 里面的内容，并且会同时继续解析下面的文档，能懂我意思吧？啊，这是一个标准的过程。然后等到这些东西该解析的解析完了之后，就到了一个节点叫做文档全部解析完毕，也就是 DOM 树构建完，能懂我意思吧？ DOM 树构建完了之后呢，形成第一个观念就是 Document Ready State 要变成 Interactive， 变成活跃的。然后第二个标志性的事件呢，就是当文档解析完毕之后，所有的 defer 脚本会按照他们的出生顺序去执行，一定的吧？就三个 defer， 那肯定是第一个先来，第二个再来，第三个再来，对吧？按照他们的出生顺序去挨个执行哈。但是这个 defer 脚本一定会等到文档解析完毕之后才会去执行，懂我意思吧？啊，然后第八条就是当文档解析完毕之后，这个 document 还会触发一个事件叫 DOM content loaded 事件啊。触发完这个事件之后，也就标志着从一个时代跨过另一个时代了，对吧？石器时代变成木质时代了，对吧？实际上有石器时代吗？啊，有吗？青铜器那都太那什么了。石器时代公元前7000多年的时候吧，实际是没有石器时代的啊。这个石器时代是后来人给它取的名，为啥这么说呢？人没有任何一个时候是光用石头能干活了，对吧？那石头只能作为这个标枪上面的一个尖锐的一个部分，只能作为打火的一个部分啊，垒一个火堆的一个部分，隔绝火源的，就只有这么一点作用而已。剩下的其他的大部分东西全是用木头做的，所以那个时候标准的说法应该叫木质时代。只不过木头它比较容易腐烂，它留不到现在，所以留到现在只剩石头了。所以大家一看啊，原来是石器时代啊，对吧？啊，是这么来的，懂我意思吧？所以你看最后本来是一个标枪，本来是一个这种抛那种锚，你知道吧？最后就看着一个毛的头了，对吧？大家觉得这东西是石器时代，就你想怎么可能就扔那东西能打死人呢，对吧？那不可能，肯定有木头后面追着呢，对吧？啊，
所以这块儿啊，标志着从一个时代到另一个时代了，就是从程序正常，哎，同步脚本阶段，也是同步脚本执行阶段，转化为异步事件驱动阶段。本来咱们这个页面就是一个事件驱动的一个阶段，你页面正常执行的时候，你不是事件去驱动它吗？对吧？否则的话，一个静态页面有什么用？都是事件去驱动的。你点完之后出一个什么样的效果，都是交互吧，交互体验嘛，对吧？啊，交互体验。然后第九块就是当你解析完了之后，那下一步干嘛呢？就是当文档全部都，第九块是当 async 脚本加载并执行完毕，image 等标签加载完毕之后，比如说所有东西全部都加载并执行完了之后，怎么办呢？这时候到了一个页面整个都加载并执行完毕的阶段吧。这个时候 document.readyState 变成 complete， 然后 window 对象同时触发 loaded 事件，触发 load 事件，能懂意思吧？啊，触发 load 事件。这是整体的一个时间线，能懂我意思吧？整体的时间线其实就三点嘛，对吧？创建 document， 解析，然后执行完，对吧？然后执行并加载完啊，然后咱围绕着一个东西来看一下时间线到底有没有完成，有没有这样的过程啊？就是 document ready state 等于 loading， 是 document ready state 一直在变，对吧 ？loading 变成 interactive 变成 complete， 对吧？咱就看它，现在哈啥都没有，到这儿。我 console.log document 点 ready state 打印出的应该是啥？打印出的应该是啥 ？interactive 啊，还是 loading 啊，还是啥呀？应该是啥？什么时候变成 interactive？ 什么时候变成 interactive？ 当文档解析完吧。解析完是不是要形成一个 DOM 树啊？ DOM 树什么时候能生成树？你至少得把最后一个 DOM 结构解析完吧，而最后一个又是 script 标签自个儿吧，它是不是也是 DOM 啊？它是个 DOM 节点，它都能生成，对吧？所以等到它自个儿完事之后，才能是 document ready state 变成 interactive， 对吧？但是在它自个儿里面呢，这个 DOM 树还没有完全构建完毕，对吧？才构建了一半 ，render tree 形成一半，对吧？啊，就这个东西，所以现在它打印出来的应该是。还是最原始那个 loading 吧，是不是 loading， 对吧？打印完 loading 之后，它才出这个，对吧？啊，那我想让它看到，我想看一看这个，比如说，那我在这儿，我再写一个 console.log document 点 ready state 呢？这是啥？是不是还是 loading？ 因为这也是一个 DOM 结构嘛，对吧？那我想看那个 interactive 怎么办？在外面的，哪个外面？在下面再来一遍，在外面，在外面不能写 script 标签啊！你写完不还是一个 DOM 节点？怎么办？有什么说？哎，有办法，咱不有事件吗？咱不有 window 的 unload 吗 ？unload 之后，咱们再那什么呗 ？console.log 是不是打印出去就可以了 ？unload 之后刷新，哎，是变了，那变的是 complete。我就要看 interactive， 这挺费劲的一个事儿，对吧？那没有它，咱们怎么知道它到底有没有？你都看不着它，对吧？万一这知识点瞎说呢，书胡乱写呢，对吧？咱得验证它呀，怎么办呢？咱刚才咱讲过一个东西，凡是 ready state 都有它一个监听的事件，叫 unready state change 吧？那咱在这块绑一个 document 点 unready state， 哎，你注意看一点啊。咱们所有的事件，你有没有注意都没有大写的时候？尽管其他单词有大写，是不是所有事件全是小写的？对吧？事件是个特殊的，它全所有全小写啊。这也是事件和属性的一个区别，就是他一看这个事件和属性基本上是一个形式，对吧？那咋区分一下你呢？干脆让你全小写吧，对吧？干脆让你全小写吧，让你区分一下，能懂意思吧？所以这种东西叫事件啊，在这里面我是不是打印？document 点 ready state 就可以了，是不是就不用它了？那现在是不是当 ready state 变的时候，就把这个 ready state 打出来，最后应该出什么 ？interactive 和 complete 吧？那为什么没有 loading 啊？你这初始的时候它变什么？它初始就那个对吧？一变它就变值了对吧？所以是不是还得需要一下它，对吧？保存刷新，这回是不是三个状态都能出来了？对吧？三个状态都能出来了啊。
然后咱再看哈，咱们说这里面还有一个事件嘛，有 Windows Unload 的，咱知道了。Document 上还有个事件叫 DOM Content Loaded 的事件，这个东西也是在这个什么，在这个在什么时候出现的？在文档解析完毕之后出现的吧？咱试试好不好使呗，看这事件有没有用哈。DOM Content Loaded 的事件。咱也没试过对吧，打一个 A 看好使吗，刷新刷新，哎啊少一个 on 对吧，保存刷新还不好使啊，为啥呢，不是不好使啊，是这个事件比较特殊，这个事件呢只在一种方法上有用，只在 add event listener 这种东西，只在它上面绑定有效果，就很特殊啊，只在它上面绑定有效果，其他上面绑定白扯啊，白水白费。来个 false， 保存刷新，这回你再看是不是就有 A 了，而且它发生在紧接着它发生在它之后吧，就它俩相当于并行发生的对吧，这叫 DOM content loaded 的事件。这个 DOM content loaded 啊，就这个 DOM content loaded 事件它的应用很多呀，咱们几块儿有一个东西，几块儿有个东西叫什么呢，叫先别说几块那个东西了，我先说一个基本的概念。你说咱们为什么要把这个 script 标签写到这个文档的最下面是最合适的情况。script 标签一般是要操作 DOM 的对吧，你写到下面的时候是不是意味着写到最后才执行的话，是不是意味着上面的 DOM 已经处理完事了对吧，都已经处理完了吧，所以是不是写到这个位置是最科学的对吧，写到这个位置最科学的吧，但是又不是那么很科学。写到这儿说它好的一个好处就是在这一块是不是前面的 DOM 结构全完事了，但是它在处理的时候其实没有说完全等到 DOM 数全部构建完才去处理，因为最后一步是它，但是 script 标签是不会处理自己的对吧，所以它在这块也偷个鸡取个巧在这块就写到这儿了。其实最好的方式有点类似于这种 window unload， 等你页面全部都完事之后我再处理对吧，但是 window unload 咱写的时候为啥那时候说它图别写法呢，因为它太墨迹了，他要等到图片什么全下载完才出发对吧，是不是太墨迹了，但是我们又想等到 DOM 结构全部都 DOM 数全部都完事之后，因为 DOM 数构建完了咱也可以操作了对吧，咱也不需要看出来什么东西，看那是给用户看的，咱要等到它完事之后才操作，那这个时候等到 DOM 数全部构建完我想去操作它怎么办呢，其实最好的方法就是等到它解析完的时候咱去实现这个操作对吧，是不是有没有一种东西叫监听它 DOM 解析完然后我去执行这个 GS 呢，其实是有的，这 DOM 解析完然后我才执行这个主函数函数体是有的，其实是不是这个就完事了，这个就完事了吧，所以咱们 jQuery 上面有一个 jQuery 上面有一个 $.ready $.document.ready 到时候咱们会学哈。.ready 方法里面写 function， 这个 function 里面呢写着你主要想操作页面的主函数体，一大堆东西把它写到这儿，这是干嘛呢，这块就是当DOM 解析完就执行的部分，而且这个问题经常几块的这个 document ready 这个方法经常会被问到什么呢，这个方法和 window unload 它的区别能懂意思吧，区别就是一个快一个慢吧， window unload 是不是要等到所有东西全加载完才执行，这个叫等到解析完执行对吧，所以解析完是不是更好一些对吧，是不是解析完更好一些啊，所以这几块儿提出这个东西，几块儿这个解析完它依据的底层原理那就是咱们的 interactive， 就是 document ready state 变成 interactive 和咱们刚才写的 DOM content loaded 时间能懂意思吧啊，所以说啊咱到这儿我把这个东西放到这里 script 我放到这里啊，然后 document 点 add event add event listener DOM content loaded 时间，这样来写一个，是不是这块这个 function 就完全可以模拟那个几块的方法，都是一样的吧，都是等到这个 DOM 解析完才执行对吧，所以说我把 script 标签写到上面，下面有这个 DOM 文档是不是也没啥问题，这样的话我依然可以说选出这个，我在这里面我是不是依然可以选这个 DIV，
Console log 这个 DIV， 是不是依然选中它了？虽然说我把它写到上面吧，对吧？现在是不是解决了一个问题？就是我的 script 标签我写到了上面，是不是更美观一些？看起来不乱吧 ？script 标签写到上面，但是呢又能处理下面的代码吧？而且这样的效率还更高吧？因为等到 DOM 解析完才去完事对吧？才去执行，不是说等到 DOM 加载完才完事吧？对吧？是不是解析完加载完是有一个时间差的？先解析完后加载完吧，能懂我意思吧？所以啊，如果你想把代码写到上面的话，请你这么写，你别写那个 window.unload， 能懂我意思吧 ？window.unload 那是最低效的一个写法啊，图表式写法，就是最后文档就是页面都到什么事都干不了的情况下，实在没啥事干了，最后给你来个 window.unload。能懂我意思吧？实在没啥事干了，那 unload 触发一下吧，就到那个时候太慢了，太慢了。而且但凡有一个图片它加载不出来，还剩一 K 没加载出来，甚至说卡到那儿了，这个 window 的 unload 就永远都不好使。能懂我意思吧？就永远都不好使，它始终会探测，哎，好没好啊，好没好啊？你好了之后我 unload 一下呀，对吧？啊，始终都没好啊。所以解析完是最靠谱的，能懂我意思吧？当然了，咱们通用的写法还是说把这个 script 标签写到最下面，因为实在是没有比它更快的方式，懂我意思吧？实在是没有可能比它更快的方式了啊，还是把它放到这儿。OK， 没问题吧？这个行了，这就是 DOM 时间线啊，或者说叫 GS 时间线。这个 GS 时间线你就是背也得背下来啊，这个东西非常重要哈。虽然说现在东西理解起来可能挺简单的，但是我希望全记住哈。这个会为未来咱们去优化一些 DOM。优化一些操作，提供一个很坚实的一个理论基础。OK， 行了，咱们这堂课就先讲到这儿。下堂课呢，咱们讲正则表达式。这个 BOM 咱放到后面讲啊，放到后面讲。BOM 没啥东西啊 ，BOM 你看 DOM 咱讲了很长时间对吧 ？BOM 20分钟就完事儿啊，因为确实没啥东西，确实不让用。BOM 这个东西都不让用。比如说你一个页面操作浏览器关闭，你权限过大了不行，不让那么办。确实它能。它能开启一个新页面，关闭一个页面，能干很多事，调你历史记录，查你历史记录，看你这个当前位置都可以的，啊，就是这么霸气，对吧？啊，霸道，对吧 ？BOM 只作为一个了解，真实咱开发用的时候特别少，所以放到后面啊，下堂课咱们讲正则表达。你看 BOM 我做的这个做 PPT 都非常的这个复杂，对吧？非常复杂，啊，就完事了 ，BOM。下堂课咱们从这儿开始讲，课前补充哈，从这儿开始讲，讲正则表达式。今天回去之后，我会给你们发一个文档，你先预习一下可以，因为正则表达式它不难，对吧？不难啊，就算难，陈老师给你讲明白，对吧？但是呢，它不好记，它就是不好。一堂课，我的天，咱们要讲好多东西，好多东西，而且一堂课用上半堂课的东西解释下半堂课的东西，这是最恶心的地方，对吧？啊，这是最头疼的地方啊。所以正则表达式哈，一定回去，你要有精力的话，你可以先预习预习。当然不预习，你要脑袋好使的话也可以啊。就下堂课全是规则，规则拼完之后再做题哈，正则表达式。OK， 下堂课到这吧。